大家最近有没有发现基于块编辑器的产品越来越多了？像 Craft、Floss、Wars 等等。为什么大家都选择用块编辑器，而不是传统的符文本编辑器呢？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2010年左右，互联网上有很多人通过建立单页面的网站来售卖自己开发的软件、电子书以及课程。单页面以及简单的网站有很大的市场需求，前端工程师制作网页可能会容易一些，对于普通用户而言就是一个大难题的。一位开发者在度假的时候看到了创作可视化网页软件的市场需求，随后在2014年发布了可视化网页制作的软件 Blocks。Blocks 是一款本地应用，产品的价格109美元。这款软件就是基于块编辑器来制作网页的。在2015年的时候呢 ，Blocks 与 Sketch 成为2015年 Net Awards 年度最佳应用，受到很多用户的欢迎。他们可以通过 Blocks 来轻松的制作网页，不再需要学习编程而达到这一目的。即使到2022年的今天 ，Blocks 依然在更新，并且已经迭代了5个大的版本。听开发者说，最近快要上线 iPad 版本。不知道是不是大家都看到了可视化网页制作的市场？在2016年，有3款基于块编辑器的产品发布。第一个是 Blocks 的线上版 Tilda。Tilda 是一款可视化网页制作的在线工具，最大的特点就是基于块编辑器为不同内容的块设计制作了500多个模板，而这些模板的使用不需要你有任何的编程基础，通过这些块你可以像搭积木一样快速创建一个网站，并且可以直接在线发布。相对于 Blocks 制作的网站，减少了人工发布这个环节，产品的使用门槛也更低了。为了展示这些块的多样性，我这里也临时制作了一个页面，可以看到仅仅是关于我们这个页面就有这么多的样式，而且还有一些样式是付费的，这里并没有展示出来。第二个产品是大家非常熟悉的 Notion。那一开始 Notion 的产品定位呢，也是网页制作软件，不过并没有获得成功。创始团队更换了产品方向之后，才开始被更多的用户所接受。截止到2021年时，就已经拥有超过了2000万用户，估值达103亿美元。而如今的 Notion 已经是一款集笔记、知识库、表格、看板、日历多种功能为一体的综合型产品了。第3个产品是 Elementor。Elementor 是以 WordPress 插件形式来制作网页的。WordPress 是全球范围内使用最多的网站 CMS 系统。如果想要给 WordPress 搭建的网站更换一种设计风格，那就只能从 ThemeForest 这样的网站购买 WordPress 主题，安装之后再进行修改，并不能做到完全自定义一个页面。而 Elementor 作为 WordPress 插件，可以在 WordPress 页面的功能基础上，通过块编辑器完全自定义构建一个页面。Elementor 发布后一直都在更新迭代。我没有查到 Elementor 的订阅用户数据，但是从 SimilarWeb 看到的数据，每个月依然有470万的用户在访问。然后是2018年 WordPress 更新了 5.0 版本，在这个版本中，除了传统的符文本编辑器，官方新增加了一块编辑器，他们把这个块编辑器命名为古腾堡。一开始块编辑器只是以插件的形式存在，直到最近块编辑器已经是 WordPress 的默认编辑器了。接着2019年 Craft 出现，也是基于块编辑器的文档工具，在短短3年就获得了100万用户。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大家都知道，什么我来、Floss、Wars 等等，这些软件都用的是块编辑器。越来越多的产品选择块编辑器，在我看来有以下2个原因：芯片、存储、带宽和显示器的快速发展普及，让人们对网页中的内容呈现要求越来越多，更丰富的内容、更好的交互、更丝滑的动画效果，还有最重要的一点，更美观的设计。而块编辑器恰好满足这些需求。在块编辑器中，网页是由若干个块组成的，每一个块可以是传统的符文本编辑器，也可以是简化的 Markdown 编辑器，更可以是精美样式的内容模板，又或者是外部文档的引用。无论是什么内容类型，都可以简化成一个块来实现编辑。而最关键的一点是，任何一个人只要会操作电脑，就可以通过块编辑器来创造一个美观的网页。你能想象吗？要知道，如果要在传统的符文本编辑器中实现一些精美的排版，那是必须要懂得一些编程知识的。显然这个门槛并不低。除此之外，块编辑器在一些领域显然更有潜力，例如电商和在线教育。商品详情是对网页美观程度要求最高的，毕竟美就是生产力。传统的符文本编辑器能支撑卖家对商品详情的美观要求吗？看看亚马逊的官方后台，商品详情页面的展示已经是用块编辑器来实现了，而且还在不断的丰富模板。在线教育的众多场景中，当知识以卡片的形式出现时，可以更方便的被编辑、引用和记忆，而块编辑器显然是容纳卡片的最好方式。这方面可以参考 Mickey Case 的如何永远的记住任何东西这个链接。当你浏览时，你会惊叹于这个网页的内容是多么的丰富和有趣。一个产品最大的成功，在我看来就是让原本只有少数人才可以使用的专业工具变得大众化，这本质上就是开辟了一个新的市场。从这个角度说，块编辑器无疑是成功的。